不吹了，不吹了，这头发怎么都吹不干。作为一个常年留着长头发的女生，想要快速的把头发吹干，这个问题真的老难了。之前也换过4、5台吹风机，要么就是比较重，动不动还要吹10几分钟，长期举着手臂真的非常酸爽。风速不够，只能高温来凑，高温吹头发又比较伤，长期使用会导致头发非常毛躁。然后就有了高速吹风机啦，不仅能快速吹干头发，还能护发，对我这个长发新人来说非常的友好。做足了功课，网上都说来风吹风机好用，到底好不好用呢？下面会进行它的产品功能、干发速度以及风速等进行详细测试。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。首先，来风吹风机的颜值真的超高，体积小巧精致。我手上这个是紫色的，还有粉色、浅蓝色等，糖果色就很适合女生来使用。有2档风速可供调节，分别是高风速和低风速，上下推动即可。贴心设置了磁吸口的超密滤网，防止头发被吸入。除了上下键调节，下方这个圆环短按可以切换热风、温风、冷风，长按能够循环切换。在吹风机的头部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切换的灯光环，非常的方便我们使用跟查看。来风吹风机有适合送礼的套装盒，正好最近快七夕了，可以作为送礼来使用，好看又实用哦。我不是中长头发吗？之前每次洗完头都要吹个8分钟左右才能干。来风 S1 搭载的10.5万高速无刷电机，来测试一下刚洗完头到干发过程需要多少分钟。这里直接计时开始，是洗完头简单擦擦进行测试的，因为中间吹发的过程比较长，这里加速播放过。个人感觉是3分钟左右，头发能达到半干效果；5分钟左右能达到全干。吹干后发丝蓬松柔顺，效果很好。吹完头发之后，简单梳一梳的效果。可以看到吹风机的风速真的很快，而且还有2亿级的高浓度负离子，不仅干得快，还很柔顺。上面给大家展示了吹风机的干发过程，但是从视频上面很难看出吹风机的风速到底如何。下面我们来详细的测试一下。这次使用了风速仪来进行测试。可以看到1档的风速差不多是每秒20米，然后我们来进行2档的高风速测试。可以看到2档高风速是每秒27米，能够让长发更快速的吹干，短发不到1分钟可以搞定。拿出我家小朋友的玩具车，1档风速就能够轻松吹起。还有家里的乒乓球，看到风速是一直很稳定的向上吹起，因为它不仅风速大而且稳定。后就是在吹风机上面贴了纸巾，这样查看风速最直观明了。个人感觉来风吹风机在保持高风速的同时，温度控制的也蛮好，吹风机的风吹到脸上很柔和，不会有刮脸的感觉。温度如果控制不好，会容易产生烤头皮的感觉，对头发也有受损。来风 S1 它采用的是智能温控技术，其中内置了微处理器智能芯片和温度传感器，能实时监测出风温度，更好的保护我们的头皮跟毛发。下面来测试一下不同档位下的温度。这里是温风模式，温度大概是36度；日风模式下的温度大概是61度左右；循环功能下的温度大概是54度左右。那我个人就比较喜欢使用循环功能，恒定温度护发能够减少因为持续升温导致的头皮发囊受损问题。最后就是我们日常使用会比较在意的噪音跟重量，毕竟是长期使用的嘛，低分贝还有轻便使用，能让我们更加长久的使用下去。我们来看一下吹风机的重量是多少，可以看到机身的重量在405克，个人拿在手里的体感非常轻，像我们这种头发比较长的，长时间举着也不会累手，个人感觉比1瓶水的重量轻。然后来测试一下吹风机的分贝，低风速的分贝是71，高风速分贝在75，个人感觉有些稍大，不过来风能够保持高风速的同时，分贝控制的也还可以。这也是总结部分啦，不知道大家看完这期的各项测试，有没有对来风吹风机有一个更深入的了解？作为国产品牌的销量套1，我个人使用下来还是很不错的，不管是风速还是温度的控制，而且它的体积小巧，重量轻，旅游带出门也很方便哦。强烈建议女生入手一台来风送给自己，正好最近七夕快到了，男生们可以作为礼物送给老婆或者女朋友，女生可以送给闺蜜或者自己，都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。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啦，喜欢的话可以点赞收藏哦，拜拜。